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我们进行这第11章的第3个单元，叫做 aggregate。好 ，aggregate 叫做聚合，组合这些相关的资料。在第1节的时候，已经跟各位提到了，其实我们花很多的时间去在做资料的处理、合并、计算，那所以说呢，我们需要很多的这个工具。那这个工具呢，再给大家跟各位去讲，我们其实在做资料处理的时候，是希望我们的资料可以依据某些的变数去做到分群的功能。好，比如说之前的这个 diamond 钻石的这个，我们可以依据它的车工 cut 车工的等级来去做分群，也可以针对所谓的这个克拉数重量来去做分级，也可以去针对它的 color 去做颜色的分群。所以说在这一节里面提到的这个 aggregate 也是还不错的工具，可以去依据我们的分群来应用到不同的函数来做。好，首先这边现在跟各位提到一个，我们在去用这个 aggregate 的这个函数的时候呢，我们会常常用到所谓一个叫做 formula 公式的一个函数，公式的一个形态，公式的形态就好像各位想到 y 等于 x 加x 平方加 2x 加1一样，这个就是一个公式 y 等于 x 平方加 2x 加1。好，那分成左边的 y 跟右边的 x。好，所以说呢，各位知道中间那个 formula 呢，我们就用一个波浪号来区隔左边跟右边。好，来看一看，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首先，因为我们 diamond 呢所需要用到的套件呢是在 ggplot2， 我们先把它 load 进来。load 进来之后呢，我们来把这个 dataset 叫进来。dataset 已经叫进来了，叫进来之后，我们来看看它前面的几笔的资料这个我们之前已经有提过了。这个是一个 diamond 的资料，它有多少笔资料呢？53940笔的资料，有10个 variable， 有10个变数，分别这个 diamond 的资料呢，第一个是这个 clock 就是它的重量 ，diamond 的重量，还包含它 cut 的等级那再来就是它颜色的分再来还有一个呢就是它的干净度干净度。那包含了其他的一些 table 或者其他 XYZ 它这个裸钻的时候的测量值。那我们当然比较 care 的是希望，因为各位都知道我们切割其实的功法对于它的 price 是会有影响的。我们想来看一看这一个每一种切法，其实这种每一个切法就是一个 group。各位也可以把这个 diamond 的这边打开来，可以看看它的 structure。这一个切工的方式，它一共有5个形态，有5个 label。color 呢有7个，这个干净度纯度和干净度呢就有8个因子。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切割的品质，一共有5个这个5个呢可以算出它的平均值。那怎么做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也就是这个函数 aggregate， 我们是 price 是我们的这个因变数，我们希望去找到的这一个 price， 但是我们的自变数是什么呢？其实就是我们的 x。x 就是我们会影响到，所以也是分群的观念，把群放到这个波折号的后面就对了。好，那接下来是我们的 dataset， 是哪一个 dataset 呢？是这一个diamond 的 dataset。那我们所应用的函数呢，就是第3个因数。所以说这个指令呢，我们就可以将 price 依据 cut 去做分群计算，而且是去做它的 mean， 它的平均值是多少。好，各位看到它已经算出来了。针对我们 cut 去分群的时候，因为 cut 有几个类别呢？这边有5个类别，5个类别，所以说是1、2、3、4、5，分别是 fair 普通的、好的、非常好的
好，那这个5个分类别，这5个里面可以去看它的平均值。平均值来讲的话，它的 price 来看的话，平均值了哈，平均值这比较好的应该是这个，平均值大概是4584。好，那我们也可以针对颜色啊 color 来去做。好，那这边可以看出来，这个是我们 color diamond 的颜色，它分的等级，最好的等级看起来应该就是 J。好，这个各位如果说是珠宝专家的话，可以去看看这个 D E F G H I J， 它代表的是什么意思？好，接下来我们也可以去算算看，算总和。啊，这些所有的这一个 diamond 啊的总和总价是多少？好，那我们有时候也想要去算它的个数，对不对？比如说我 cut 分成了5个等级之后，每个等级里面有几个，是不是可以用这个函数 cut？ 哦，好，没有，这边没有这个函数 cut。那这个函数呢，我们可以去用 length 来代表，来看一看。好，这个指令呢可以下出来，就是 price 里面，针对 cut 里面的 price 一共有几个，那它是算长度有几个，所以说其实是个数。好，那这边可以把这个数字加总起来，它就是53940笔。可以从最后一数字看看，0加6加2加1加0刚好10进1，所以说最后一尾数是0，应该是没有错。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叫做 unique。unique 是什么呢？去看看这一个里面的 price 有没有唯一，你只是秀出唯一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接下来看看，刚才是单一个，一个是品质 cut 对于平均的单价啊，平均售价。那我可不可以1对多？所谓1对多，我就是一个 price 呢分成2个族群，针对 cut 跟 color 这2个两去做分群，可不可以？好，看起来一共有几类？35类，只针对了 cut 跟 color 去做分群。那为什么是有35类呢？我们先来看一下 cut 有几类 ？cut 有5类 ，color 有几类？7类，5乘7 75 35，所以说是最后是有35，因为它是两两比对，75就35。那你说老师可不可以多对多？就是我现在是2个以上，好，2个以上对上1个，好，我们现在是多对1，多对1呢可以这多的意思部分，我们后面的这个x 是可以用加的方式来去做代替，好，就是我 price 对 cut 加上对 color。可是我现在如果前面的 y 是2个以上的话，麻烦各位要用 c bind 把它 bind 在一起，才可以去针对 cut 去做。好，这时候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时候我们就针对了 cut 来去做 price 的 mean 跟这个重量的 mean。好，那你可以试试看，假设你这边不是用 c bind 也是用加法的话，是会错的。好，我们先来看看，给各位做一个错误的示范。很多东西就可以自己去 try 一下，不是老师讲的时候你才做。好，那我们把这个去掉，这样，这个 c bind 把它去掉。好，这样会有什么结果？这样的结果只有 cut， 还有什么呢？好像只有 cut 跟重量的关系有进来。等一下，我们现在是 cut 对这一个有没有？它是针对这2个，想加了吗？something wrong， 这个就是有点不对了，这个也可以自己试看啊。我们打个问号这其实写法是要用 c bind 把它加起来，1对1，多对1，
啊，一对多，那可不可以多对多？好，多对多就像这样子一样了，也y 的部分呢用西 bind 的部分，然后 x 部分是用加，这样子多对多，好，出来就多对多了。啊，多对多就是这个 cut 跟 color 去做族群分群，有35类，每一类里面针对的是 price 还有这个重量去计算它的 mean。好，同学们了解了吗？啊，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提到的这几个族群的这个操作啊，族群的操作。再提一下，一个是 apply，L apply，S apply，M apply，还有最后一个是我们会提到的这个 aggregate 聚合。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上到这里。